命，真没救了呀！除非神仙下凡，否则神仙救不了他，我能。你懂医术？我说过，你们缺药，我能治伤。典型的重度创口感染，引发败血症和全身性高热休克。腐肉必须立刻进行彻底清装切除，伤口内部需要缝合止血，并且要立刻采取强项手段退烧和消炎。如果再耽搁半个时辰，他就彻底废了。你这女娃子胡说八道些什么？什么清创？什么缝合？人的皮肉又不是破布，